哈，大家好，我是一峰啊，欢迎大家收看美视频。那熟悉我的朋友呢都知道，我本职工作是一名程序员，然后兼职做 UP 主。不管是代码 bug 找解决方案，还是做视频搜集内容和素材，都需要用到一样东西，那就是搜索引擎。而如今在 AI 的加持下，搜索引擎也变得更加强大。比如说我一直在用的这款360 AI 搜索，接下来呢，咱们就一起来看看它为我的生活和日常工作都带来了哪些帮助。那作为搜索引擎呢，咱们还得看看它最核心的这个搜索能力。比如说最近这个天气比较热，对吧？然后我们就搜索一下网上广为热议的这个极端高温对经济有何影响这样的一个话题。可以看到它这里呢是在全网的众多网页当中，通过 AI 总结出了答案，真正做到了搜索即答案。得出的这个结果呢，还可以去继续追问，然后下面呢还生成了非常清晰的这种思维导图，可以一键导出，也可以针对我们自己感兴趣的节点继续深挖还列举出来了这个匹配度比较高的一些网页和视频，还有这种延伸阅读和参考资料。感兴趣的话呢，直接点击就能跳转，还是非常方便的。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多模态搜索能力在这个小小的输入框当中呢，我们可以搜索提问的内容变得更加丰富了因为现在我们不仅可以使用这个文字语音来搜索，还可以拍一张照片上传一个文件来进行搜索。比如说我这里随手拍的一张照片AI 的识别和描述能力我觉得还是很强的下面还给出了一些相关的链接，可以跳转做进一步的了解。然后呢是这个多语言的搜索这个其实对于我们程序员来讲是非常有帮助的，因为我们大多数在用的框架和软件都是来自国外的一些新特性新用法可能国内目前还是空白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借助360 AI 搜索的这个多语言搜索能力可以获得第一手的这个资讯，因为它不仅会在中文网站进行搜索，还会把你的这个提问翻译成其他语言，在全球范围内寻找答案，并且呢将得到的结果翻译成咱们能够看懂的语言我觉得这一点对于我们的这个日常工作学习还是非常有帮助的。而且呢它的这个搜索速度也是非常的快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它的这个总结提炼的能力搜索完之后呢，直接能够给你结果，不用再像这个传统的搜索引擎那样你还要自己去点网页，一个一个的自己去甄别它的对错就非常的低效，对吧？然后最炸裂的还得是这个就比如说我今年打算暑假的时候带着我们家孩子去自驾新疆于是呢我就把这个想法告诉了360 AI 搜索，它立马呢就可以给我整理出来一个完整的路线比如说这个沿途的景点，包括当时的天气和搭配的衣物等等，简直就是一个私人助理安排的也是非常的细致和贴心。那除了搜索这一核心功能以外呢，360 AI 搜索这次还加入了离线和在线分析的这个能力比如说我们在 APP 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它一共可以支持视频、音频、网页、PDF、图书和论文的分析能力。那接下来呢，我们就一个一个的给大家简单做一个演示首先是这个 AI 视频分析这个功能我觉得实在是太牛了，用完直接回不去了，你明白我意思吗？比如说我现在打开这个哔哩哔哩然后就拿我自己的这个视频来举例吧。点开视频没一会儿呢，它就能提炼这个视频，然后生成一份简介，层次结构我认为都是非常清晰的。然后往右边滑的时候呢，它还有这个重点提炼就是 AI 分析出来的这个视频当中的一些高潮点。然后再往右滑呢，还有这个字幕，而且它的这个字幕识别我觉得是非常精准的。那我现在的这个视频它是只有一个人在说话嘛，对不对？那如果说你在看的这个视频它是有很多个人物在对话在讲话的时候呢，你还可以去点这个地方罗列出各个发言人并且呢它还可以去总结他们各自的一个观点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太牛了最后呢还有一个全文的识别，可以做到一键的复制，然后导出文案。上面的这个呢是在线视频分析的一个演示我们也可以在这个 AI 工具里面找到视频 AI 总结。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上传本地或者是微信当中的视频文件了可以看到这个离线分析也是非常的快速很准确。我觉得这个无论是对看视频的人或者是视频创作者都是一个王炸般的存在。只能说360对 AI 这一类视频产品的理解真的是太精准了，视频都能分析，那么音频自然也是不在话下比如说这边有一个长段的会议录音或者是一个手机录音，360 AI 搜索呢就能够很快的帮我们去提炼这段录音的一个重点。那除了视频和音频以外呢，平时我们在看很多技术类的文章公众号的长文，也可以去借助360 AI 的这个网页分析能力，可以做到快速提取大纲和要点这样我们就可以去比较快速的读完并且理解一篇文章，同时呢还可以去对这篇文章的一个内容进行提问或者是多轮的后续沟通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那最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360 AI 搜索的文档分析能力比如说我们这里给它上传一份《三国演义》的 PDF， 它就能够呢很快速的去生成简介重点内容和其他分析能力一样，它这个地方也是可以去进行2轮提问真的是做到在用中学和学中用这样的一个学习效果。其实对于咱们程序员我觉得可以这样玩，就是你手边不是有很多的这个面试宝典 PDF 嘛，对不对？你就可以去上传给他，然后每天呢让他基于这个面试宝典给你随机触及到这个面试题，
这样一来咱们后面的跳槽不就稳了吗？还有这里他对这个学生党和科研工作者都非常友好的一个论文的分析能力这个地方呢它也是支持 PDF 和 Word 文档导入的因为很多的这个参考文献都是国外的嘛。如果说你英语不好的话呢，可以让这个360帮我们去翻译一下，它的这个中英文翻译能力呢，我觉得还是非常靠谱的。这样一来呢，我们在阅读论文的时候理解起来也会相对容易许多。那上面呢我们说的这些AI 工具呢，它不仅可以在360 AI 搜索 APP 体验 PC 端的这个360 AI 浏览器也是同样支持的。那更为强大的一点就是以上音频、视频、文档、网页的这个分析内容都可以支持一键生成 PPT。原本我们可能需要去花几天或者说几周才能够完成的一个工作量，现在呢依靠这个360 AI 浏览器可以实现一键搞定的这样的一个效率。OK， 那截止目前呢360 AI 搜索的一个整体使用感受，我个人来讲还是非常的满意界面呢首先是非常的清爽，实际体验下来呢，搜索的这个响应速度，即便是在 AI 聚合整理的情况下呢，依然是非常的迅速，非常的快。而且呢它的这个大模型的准确率，我个人认为还是非常高的。提问对话的过程当中目前还没有出现那种非常机械或者说非常敷衍或者说一本正经跟你说瞎话的那种感觉强烈大家可以去上手亲自体验一下。那下载地址呢我就放到评论区了， Mac、PC 还有 Android、iOS 都是可以用的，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如果说大家在使用过程当中发现了更多有意思有趣的玩法，也可以在评论区或者是弹幕我们一起来分享交流一下。 OK， 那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一个全部内容了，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视频再见， Peace。